12岁的男生男童，那本身是有先天性的肌肉系统的疾病，那他是在先前都没有什么特别跟 COVID-19 相关的病症，在6月21号的早上开始有头痛，不过还是有到学校去上课，那过了午后呢，在学校里面有被发现说有脸色苍白、呼吸急促跟心跳加速的一个状况，心跳过快的一个状况。过了半小时之后，就在学校当中出现昏迷，那紧急送医那到了急诊这边，事实上就已经发现说送医当中就已经没有这个生命真相那所以在急诊这边经过急救之后，仍然没有办法恢复生命真相，所以不幸过世。那在急诊这边的检验有验出新冠病毒感染就是 COVID-19 确诊，所以后来的死因的这个诊断书上是写说是心肺衰竭，到院前的这个呼吸心跳都停止那另外有这个新冠肺炎的确诊那这一例事实上因为整个病程当中我们并没有看到说有跟这个急性感染 COVID 相关的一些像发烧、咳嗽、流鼻水这些症状，这些呼吸道的症状，也没有跟这个密子烯相像的这个像是胸痛、胸闷或者是呕吐、腹泻这些症状所以目前还很难说研判说确切的死因究竟是不是 COVID-19 直接相关不过因为有被写在这个死亡证明里头，也确实有检验阳性的一个情形，所以目前我们还是把它列入我们的 COVID-19 的死亡个案不过确切的死因可能很难再去进一步的判定了。那我们是把它列在这个所谓到院前死亡的这个个案，跟我们先前公布的这个家中死亡是会累积在一起所以目前这个部分的统计会合在一起，总共是有6例这个在家中死亡或者是到院前死亡的儿童的个案那目前累积儿童的重症就是有68例那另外有增加1例，今年这个死亡之后，死亡数就从19位变成20位。